如果你是达菲粉，绝对不能错过香港迪士尼乐园达菲与好友同盟游。一进入乐园就看到超大达菲在迎接你哟，当然还有七宝们一起在美国小镇前集合啦。穿上春日新衣的达菲和好友们一起在台上跟大家互动跳舞，太可爱了。当然也不能错过游行，记得要早点去卡位才可以有最佳视野哦。看完游行，我们去达菲与好友游玩屋吧，直接走进故事里的生活场景。除了有 Duffy and Friends 的小衣服，居然还有手作便当，这怎么舍得吃？还有超多互动体验等你们来玩，推荐可以跟姐妹们一起画个友谊彩绘，还会撒上神奇魔法亮粉，超美的。走进 Lina Bell 的森林迷宫，可以跟不同好友们拍照，超近距离还可以抱抱签名，太幸福了吧。